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这里是时尚科技秀，我是张奥，让我们一起分享创新用电取电新模式。我们从未停止过对生活的观察和每一处细节，以及人们由于习惯而忽视的某些领域。习惯是一件可怕的事情，但是习惯并没有阻碍我们产生和构思一些新的想法。当更多的创新产品融入到我们的生活，包括智能家居时代的来临，我们正置身于一个更庞大的生态系统，所以今天我们来体验这款神奇的插座。它是可移动的插座，确切地说，它是智能移动电力系统，它由移动插座、电力轨道以及一系列智能单品组成。这款产品的一个主要的形态就是我手中的这个电力轨道。电力轨道里面有一层薄薄的铜片，可以很好的将电力从一端输送到另外一端。这个产品另外一个科技点就是这个可移动插座的后面的薄薄的铜片，它可以很好的进行电力的传输，优点也很明确，就是安全，能够做到生活四级防水，以及能够更好的接入到漏电保护的系统当中，减少触电的发生。它创新的将电气布线巧妙地整合到地脚线等普适性墙体附着材料之中，装修无需开槽布线，插座即插即用，设计合理，安装也非常方便。在预留电源位置接入入户模块，将入户模块连接到电力轨道，完成电力系统的充电，再将插座插入轨道中，完成电器的取电，还可以将插座拔出，并在其他位置的轨道上再使用。电力轨道也可以安装在顶脚线、桌面、卧室墙头脚线、会议室，可以选择整屋墙面电力系统地脚线、会议桌平铺双插式轨道走线。你还担心插座不够用吗？独立办公桌可以安入嵌入式轨道，办公室橱柜还可以装上电力轨道作为层板，一举两得。在休闲场所，智能移动电力系统也是无处不在。没有隐蔽工程，现场快速装配，检修方便，这是一个非常大胆和让人津津乐道的创意。智能家居和物联网时代的到来，需要一个像纽带一样的角色来承担这样的工作。智能移动电力系统延展了一个简洁、高效、灵动的创新生活空间。统一可扩展的集成通道以及先进的千兆级电力线通信，智能电器总控减少了户内的无线接入终端，打造出毫不妥协的产品，伴随其向更高的生产生活方式进化。灵动生活，创想空间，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这里是时尚科技秀，创新无止境，科技也时尚。接下来请收看时尚新科技激光清洗机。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这里是时尚科技秀，我是闵郑州。我们以前呢，在生活当中啊，经常会遇到很多的污渍、顽疾、牛皮癣等污染物，清洗起来是又累又难。如果说我们使用传统的打磨、喷砂、酸洗这些技术来进行清洗的话呢，又会损坏工件的本身，污染环境。今天呢，就让我来带您一起见识一款新型的清洗武器。哎，师傅，您这用的是什么东西啊？就这么一扫，它就锃光发亮的。我这个是激光清洗机，能给我看看吗？可以啊。好嘞。
说到激光啊，我们常用它来做切割、焊接、标记等工艺。近年来兴起的激光清洗成为了激光在工业和民用领域的一个新的应用。激光清洗是利用激光能在瞬间发出高能量的特性，使金属表面的污染物发生光物理反应，进而达到清除污染物的目的。激光器所发出的光束啊，能够对污染物的表面产生冲击、震荡、膨胀、气化乃至剥离等作用，持续的脉冲光束就可以将物体表面的污染层清理干净。师傅，我来试试呗。可以。哇，太神奇了，看来它真的是无所不能啊。如此强力的清洁效果之下，物体本身会不会受到伤害呢？万一接触到了皮肤，操作者会不会受到伤害呢？激光清洗不仅可以完美除污，还不会对物体的表面产生损害。这是因为清洗机上有一个叫阈值的控制器，它可以根据物体表面的污染程度自由调节参数，以确保激光束产生的能量始终控制在安全有效的范围。即使在使用的过程中接触到了人体的部位和皮肤，也不会造成任何伤害。这要是打在你手上会怎么样？没事，那我试一试。 OK。真没事儿啊。目前呢，我们正处在一个科技高速发展的时代，我们的生活呢也正在被新一轮的科技热潮所包围所助推。清洗技术的创新变革将会给我们带来的是一个清洁环保的世界。放心无止境，科技也时尚。接下来请收看时尚新科技，智慧双屏互动黑板。同学们，我们今天要学习的是恐龙的种类。科学家们根据它们的骨骼化石，把它们分为了两类。老师，你刚刚说的剑龙到底长什么样啊？展示科技新创意、新产品、新发明，这里是时尚科技秀，我是李泽鑫。剑龙到底长什么样呢？课堂上老师的文字描述的再详细，你是不是依旧困惑呢？随着信息化时代的到来，传统的黑板已经不能够满足信息化教学的要求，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让老师教学更轻松，而学生们也能迅速地融入其中呢？这个是什么龙呢？没错，大家都回答对了，这个就是剑龙。双屏互动黑板是由两块触摸屏幕拼接而成，它将传统的手写黑板和多媒体设备相结合，同一块屏幕既可以像普通黑板一样通过粉笔进行书写，也可以用手触控将多媒体内容投放到屏幕上。它增加了师生的课堂互动，也帮助学生加强了对知识点的记忆和理解。我们刚才体验过了它的硬件设备，那它的软件操作又如何呢？上课，起。同学们好，老师您好。我刚才使用的是双屏互动黑板的云桌面系统，它可以支持48核处理器，运行十分的流畅。在平时只需要一个账号接入系统，就可以实现云备课、云教学。同时，系统还内置了非常严密的病毒防护措施，避免平时的广告弹窗。但平时我们使用的多媒体设备也容易受损，这个双屏互动黑板又如何呢？您看啊，我的体重呢是140斤左右，现在这个黑板啊一点问题都没有，这是因为黑板的表面采用非常专业的防撞击材料制作而成的。那么它的防水性能又怎么样呢？都破成这样了，这块屏幕还能不能用呢？咱们来看一看吧。看来没有什么影响，
因为这块屏幕采用的是先进的电容触控技术，即使在沾水的情况下也能够正常的使用。目前迅猛发展的人工智能、大数据等技术正在深刻地改变教育教学的形态，以教育信息化推动教育理念的发展。双屏互动黑板和云桌面系统正在为多媒体教学提供更为方便的教学模式。